香水气的丈夫。丈夫半夜才醉醺醺地回到了家，妻子小敏却从阿强的口袋里摸到了女人的发卡，又发现了她手臂上还没擦去的电话号码。此时她已经把丈夫的这趟艳遇猜得8、9不离十了。看着醉得不省人事的丈夫，再多的怨恨与愤怒都无济于事。思考再三后，她收拾好行李，买了张出去旅游的机票，给丈夫留下了一封信后，就失望地离开了这里。这次旅行既是想出来散散心，也是想再给丈夫一个机会，看他究竟会不会认识到错误再来挽留自己。不过坐在飞机上的小米也没有想到，这场旅行中她也会遇上一道选择题。在前往酒店的路上，小敏就被身后一位有钱的老板盯上了。她虽然未施粉黛，却有股成熟女人的特殊韵味，只一眼老板就将她记在了心里。说来也算是缘分作祟，两人在同一家酒店的隔壁2间住下，因为行李箱都是一模一样的，所以不小心还拿错了。这一来二